这是一个人人都能觉醒的时代，而我却觉醒了人人都羡慕的能力，不仅能用断剑杀穿千军万马，还能使用所有禁忌魔法。一个世纪前，世界各地都陆续出现了许多恶魔之塔，无数恶魔从中飞出，给世界带来了无尽的灾难。在这些强大的恶魔面前，人类毫无胜算。直到人类即将灭绝之时，第一代觉醒者出现了，他们一个个所向披靡。为了阻止怪物从塔里出来，他们多次攻进塔中，这是人类被另一个维度入侵的第一次胜利。而第一代觉醒者被人们称之为英雄，而他们的遗产被纪念在英雄陵园中。图书馆中，我正在兴致勃勃地翻阅着英雄们的事迹，无需念咒语就能吟唱任何法术的魔法师，只用一根树枝杀穿了1万军队的剑客。在如今，他们已经被称为传说中的觉醒者。我的梦想就是像他们一样，留下属于自己的传说。如今手上也出现了被选中者的印记，我一定能成为觉醒者，就像英雄他们一样。而不幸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今年是我第3次的资格考试，如果今年再次失败，就再也没有机会成为觉醒者。然而老天还是开了个玩笑，全班人都为通过了资格考试而欢喜，只有我看着手机上落选的通知，沉重的阴霾笼罩全身，眼角出现丝丝泪花。前辈，我们要去参加入学庆祝会了，你这觉醒者的耻辱就负责打扫教室吧，至少还能清理一下垃圾不是？似乎永远成为不了觉醒者了。这就是现实与梦想的区别吗？手上印记更像是个疤痕，让他痛苦不已。就在这时，班里的男生突然出现，快到学校门口来。原来3年前的同学海琪，如今作为1级觉醒者回到校园接受采访，在记者面前表现得大方得体，对我的迟到表示理解，不断的述说着他曾经对我的帮助。可实际上，他现在连我的名字都想不起来，还是靠同伴提醒才记起。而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也没有什么所谓的帮助，有的只是拳打脚踢，从来不把我当人看待，甚至还把钱都拿走。而今天，海琪居然要求他一起参与拍摄采访，目的是什么？我才不要参与他的拍摄采访呢！我绝对不要给他当背景板。就在我打算离开这可笑的拍摄时，你的资格考试又失败了吧？即使浪费你这一天，又有什么可在意的？我回忆起3年前的痛苦，不知不觉就默默承受下来，强颜欢笑地配合着采访，说着违心的话语。我很感激海琪同学。然而采访结束后，也不会有人记得我的名字。此刻我终于明白，即使你是邪恶的化身，只要你拥有力量，每个人都会站在你这边。就在这时，海琪和他的2个同伴走向我，邀请我今晚一起去英雄陵园。只要我去了，他就会向协会请求给我1次补考的机会。海琪表示这样做只是为了提高自己的知名度，具体安排等到了再说。我虽然对此表示怀疑，尽管我非常讨厌他们，但是我没得选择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，这一次肯定能行。原来海琪拍摄的最后一站也在英雄陵园，在拍摄完其他人都走后，海琪独自来到陵园的深处。找到入口了吗？只见他的2个同伴正在这里挖掘陵墓的真正入口。就在这时，我也刚好来到这里，看到这一幕，怒骂道：你们是不是疯了？你们知道这里面埋葬的是谁吗？海琪不屑地踩碎了地上的石块，当然，不过那只是历史的腐蚀罢了，我根本不在乎，我只想要里面的宝物。听到这，我呆愣住了，想到初代觉醒者的英雄事迹，我的偶像，还有我的梦想，我彻底疯狂了，立马冲了过去，想要狠狠地胖揍海琪。然而海琪只是轻轻侧身就躲过了我的攻击，然后在我的腹部狠狠地来了一拳，猛烈的重击让我口吐大量鲜血，捂着肚子不断地在地上翻滚，感觉视线都开始模糊，这是要快死了吗？这时海琪的同伴也刚好找到陵墓下宝藏，只见包裹里装满了各种各样的魔法水晶和武器。海琪拿起一颗水晶，欣喜若狂，这光芒居然是水晶自主发出的，这下我要发财了。海琪提起我的衣领，说出了叫我来的真相。你是不是很奇怪，为啥我要骗你过来？因为我听说你一直在图书馆里查阅初代觉醒者的事迹，刚好可以给我们当替死鬼。你因为资格考试失败，心灰意冷，终于决定偷走陵墓中的宝物，然后第2天消失的无影无踪，你光辉的事迹就会出现在第2天的头条新闻上。你觉得这个故事怎样？再见了。说完，海琪就松开了手，而我不甘又愤怒地看着，发不出一丝声音。我就要这样死去了吗？每天的训练，做过的测试，一切的一切都毫无意义，没有人会记得我。就在这时，水中亮起了道道光球。当我睁开眼睛后，发现周围光球渐渐凝聚成圆影，原来他们是初代觉醒者的阴魂，代表着各个领域的巅峰。而此刻我手中的印记发出了阵阵光芒，他们也发现了我手中的印记居然是虚无属性，它不会觉醒任何技能，但在另一方面，它可能表现出任何你从未想象过的力量。你可以从我们之中挑选一位，并与之立下契约。弓箭、魔法、剑术、体术，无论你选择谁，你都将从中获得无比强大的力量。虽然我想要和他一样，成为人人敬畏的 A 级觉醒者，但我想要这世界上无与伦比的力量压倒一切，足以抹去我遭受的所有羞辱。所以我选择全部。我想要你们所有人的力量，给我一切。就在他们以为这是不可能的时候，手中的印记再次发出耀眼的光芒。下一秒，所有的英灵都被吸入印记空间内。而此刻，在外面的海琪等人正准备离开，突然水中喷出巨大水柱。正当海琪等人疑惑之时，我全身泛着蓝光，慢慢的漂浮在他们头顶，很快落在他们面前，冰冷的看着他们。
他们只觉得我像一只蟑螂一样顽强地爬了上来。我轻轻地捡起了脚下的一根树枝，然而在他们看来何其可笑。难道你想用一根树枝回击我吗？而我对他们的嘲笑不予理会，只是轻轻挥动几下，适应着身体的变化。海奇渐渐开始不耐烦，对身边的兽猴下达命令，立刻砍下他的脑袋。随即手中魔法印记亮起，虚空中幻化成一把利刃。原来兽猴已经成为一级觉醒者剑士，自觉地杀我简直小菜一碟，于是举剑向我砍来。瞬息间，我们就身为交错，兽猴脸上还带着那自信的微笑。然而下一秒，身体上出现道道剑痕，随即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。其他2个人看得目瞪口呆，都难以置信这样的结果。你有点弱呀，接下来轮到谁了？胖子见状，慌忙的对我使用魔法攻击，马里后，毁灭的凝视。而我只是轻轻的伸出一根手指，指尖上不断凝聚着金色光芒，一道金色的雷电就劈向了胖子所在。这怎么可能？他根本没有念出任何咒语。一阵硝烟过后，胖子已经躺倒在地上，毫无生机。不可能，树枝当剑，不用咒语的魔法。海奇想起了传说中的剑客，一根树枝杀穿了1万人的军队，还有可以使用真理的魔法，不用念咒就能施展任何法术。如今这些故事只是被人当作传说而已，没有几个人相信是真的。没想到曾经的传说居然出现在眼前，这让他根本不相信眼前发生的事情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初代觉醒者的106位阴灵现在都住在我体内。白日，你践踏我的尊严，在世间留下你的传奇，但今夜你将铭记属于我的全新神话。我看着自己身体上的变化，也感到难以置信，感觉全身充满了力量。我所敬仰的英雄们，现如今居然正在我的虚无印记中。看他们的样子，对印记空间的环境还是挺满意的，但是好像每个人对我的身体都虎视眈眈，像是要把我吃了一样。首先出来的是我最熟悉的剑客桂木里一郎，曾凭借一根树枝杀穿了上万只怪物组成的军队，没想到还有人记得我呀。小子，你打算怎么做？然而我误会了，我还以为他说的是海奇，然而在他面前，海奇只不过是个垃圾，毫不在意。我说的是他后面那东西。我这时才注意到异常，海奇身后那装宝物的包裹正发出诡异的光芒。我急忙上前想要查看情况，却误以为我要对他不利，惊慌的在虚空中幻化出武器。我抬手挥出一拳，身体受控制的螺旋起飞，重重的飞出了数十米。给我让开！包裹不断冒出无数邪恶的黑色之气，瞬间巨大的能量从中喷涌而出，无形的威压一下子笼罩了四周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只见一只巨大的怪物出现在眼前，浑身充满了邪恶气息，让人心生恐惧。身后的海奇颤抖地爬起来，惊恐地看到这一幕。恶魔？为啥这里会有恶魔？这是一个来自恶魔之塔中的 BOSS 之一，被初代觉醒者封印在陵墓中，而如今你却把他们拿了出来。一些恶魔通过隐藏和休眠的方式来生存，而这家伙叫虚无的化身，全身都是眼睛的黑球，长满了无数的触手，危险等级超 S 级，一个行走的灾难。它会不断散发出毒气，能把几公里内的所有人杀死。在我那个时代，这样的恶魔很常见，但是对于这个时代的你们就很沉重了。此刻的海奇吓得浑身颤抖，我不能死在这里。说着转身就跑，我连忙提醒他停下来，因为这种怪物会优先瞄准移动的物体。然而为时已晚，只见怪物所有眼睛转向海奇的方向，突然一个触手弹射出去，径直的朝他射去，连忙举剑格挡，然而并没有卵用。随着断剑声的响起，触手紧紧地刺进了他胸膛，很快无数的小触手就遍布他的体内，不断吸食他的生命力。下一秒，全身血肉都被吸干，只剩下干瘪的身体。很抱歉，我已经提醒你了，可惜了，你没能看到属于我的神话传说。此刻市中心突然发生爆炸，一只地狱三头犬凭空出现在市区，不断破坏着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男人出现在地狱三头犬面前，周围的人看见欢呼不已。太好了，是 S 级觉醒者凯莎。下一秒，地狱三头犬立马对男人发起攻击，而凯莎只是轻轻跃起，用力向地面挥出一拳，地狱三头犬就这么被一击消灭了。请问有谁知道海奇在哪里吗？就在凯莎打算用电话联系的时候，一股恐怖的威压突然降临。回头查看才发现，这个威压覆盖了整座城市，现场除了他以外的所有人都趴着地上动弹不得，绝对不会有错，连1级觉醒者都无法抵御这股威压，至少是 S 级的怪物。而威压的来源居然是英雄陵园，陵园中海奇居然想要盗窃英雄陵园的宝物，将封印怪物的魔法水晶带了出来。虚无的化身，全身都是眼睛的黑球，长满了无数的触手，危险等级超 S 级。看到怪物的海奇也不管什么宝物，转身就跑。然而怪物一个触手弹射出去，径直的朝他射去，触手紧紧的刺进了他胸膛，不断吸食他的生命力。下一秒，全身血肉都被吸干。桂木里一郎上前搂住我，你还不打算把你的身体给我吗？这可不是现在的你能对付的。而此刻我的体内还传来其他人的声音，都在为争夺我身体的控制权而争吵。这就是你们想要的吗？我可以将身体借给你们所有人，但是我只有一个条件，让我见识下你们到底有多强。总有一天我会超越你们所有人。听到这话，众英灵都很惊讶。桂木里一郎见状也是无奈，看来不能独享这个身体啊，那就开始吧，我先上了，伙计们。哈！随着一剑斩下，怪物的触手就被斩成了无数段，而手中的树枝也断成了2截，而怪物的反击也接踵而来。
随即切换英灵，轻轻侧身躲过，然后对着触手就是一掌，直接就把触手拍断。趁着这个机会，我赶紧俯身捡起地上的木棍，对怪物挥舞着长棍，接着一个倒立旋转，旋风腿，借用触手的力量，借力打力，重重的将怪物砸在地上。怪物随着地面的破碎被弹飞到空中，我立刻拿起地上的弓箭，瞄准发射，无数箭矢同时命中怪物。听到怪物的惨叫声，我并没有停下来，这只是刚刚开始，还没见识完英灵们的全部实力。随即我跟怪物大战了300回合，各自职业技能被我一一使出。最后我来到海奇的尸体旁，捡起他的断剑，而这时怪物也被我的攻击吓怕，转身就跑，同时还控制着2根触手向我袭来。随即我的眼睛泛起电光，全身被闪电覆盖，触手瞬间化为了焦炭。高高跃起，结束吧，必杀技一刀2断。怪物被劈成了2半，终于在所有英灵的帮助下击杀了怪物。然而此刻，不远处的树枝上，一只乌鸦目睹了我击杀怪物的全过程。在城市的另一边，一群怪兽尸体被一只一只的堆叠在一起，而怪兽的最上方，一个男人正坐在那里打着电话。什么？已经被打败了？看来我还是慢了一步。知道是谁击杀的吗？通过乌鸦传回的讯息，是一名训练学院的学生。听到这名男子一下子有了兴趣，我想见见他。男人正是目前世界上最强的觉醒者千元。校长好心让我参加补考测试，我却把校长办公室给炸飞上天。训练学院中，全校的同学都在为昨晚的威压感到心悸，还有的学生大夸其词。你知道吗？杀死那怪物的人就是我。然而这样的话，肯定没有人相信。已经10年没出现新的 S 级觉醒者了，居然还有传言说昨晚的怪物是我们训练学院的学员。而故事的主人公正步履蹒跚地从他们身边走过，昨晚的英灵附身让他感觉身体被掏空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壮硕的身影突然窜出，将我撞倒在地。这样的失败者不可能是 S 级的觉醒者。桂木里一郎出现在我面前，看着狼狈的我，就你这样还想超越我们？昨天的傲气哪去了？随即环顾四周，感应着整个学院的气息，表示如今这个时代的觉醒者已经堕落到普通人的水平。如果恶魔之塔再次出现，这个世界将会面临毁灭。就在这时，桂木里一郎在人群中感应到一股强大的气息。就在他思索之际，我却接到了老师的紧急通知，立即前往操场参加补考测试。这让我感到意外。所有同学听到这个消息都表示好奇，还是第一次听说觉醒者考试还可以补考的。所有人都打算看我笑话。第一项测试100米短跑，平均时间3.6秒，历史记录2.7秒。顺着一声枪响，我瞬间冲到了终点，成绩1.2秒，打破了历史记录。看戏的众人都被这一幕惊得目瞪口呆。第二项测试3000米长跑，平均时间4分20秒，历史记录3分17秒，而我轻轻松松就跑出了1分17秒。接着是120秒的俯卧撑，平均次数215次，历史记录418次，我的成绩840次。卧推，平均重量400千克，历史记录620千克，我的成绩1280千克。众人看到现在，再次惊掉下巴。在他们面前，我像是换了一个人似的，不再是那个3年都考试失败的弱者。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我对自己的表现也感到震惊不？难道又是你们的力量？而经过桂木里一郎的讲解，才知道，经过昨晚的一战，我的身体早已经脱胎换骨。而此刻，校长办公室中，世界最强的觉醒者千元正拿着平板看着我的资料。原来正是千元的建议，才让我有了这次补考的机会。校长站在旁边，对此次突然的补考感到疑惑。只因我3年来体能上表现都还算不错，但是却一点魔力迹象都没有。我觉得这是浪费您的时间。然而千元却对我充满了信心。魔力测试现场，全校学生都前来围观，而我来到测试风扇面前，需要在10分钟内用魔力控制风扇转动，平均得分1513转，历史记录4022转。过去3年不管我怎么努力都无法使出魔力，更别说控制风扇转动了。但是我现在能感受到，它就在我的周围，不断的进入我身体，而且我似乎能够通过呼吸控制魔力进出的速度，然后将魔力汇聚在手掌中注入，随即风扇缓缓转动，风扇如同我的手脚一般任我驱使。随着我的魔力不断输出，风扇转速越来越快，计分表也在飞速跳动，一股强大的飓风生成，现场一片混乱。下一秒，巨大的风扇爆炸开来，高速旋转的扇叶竟然脱离地面弹射出去。我携着强大的气势冲向了教学楼方向，直冲校长办公室。下一秒，一声巨大的爆炸声响起，烟尘过后，扇叶也静静地卡在教学楼中间，而校长早已被吓得口吐白沫，晕死过去。只有千元和他的秘书淡定地坐在一旁。看来我找到了一个能成长到和我一样高度的人，真是太让我兴奋了，哈哈哈。而操场上的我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，这是我做的。考官慌忙公布我通过了测试，成为了一名真正的觉醒者。同学们见状也为了见证历史的一幕，欢呼雀跃。我终于通过了考试，3年的努力没有白费，终于为梦想迈出了第一步。桂木里一郎早已预料一般，经过昨晚的战斗，我体内的潜能被唤醒，虚无印记的主人怎么可能是普通人？我们已经等了一个世纪，你也许就是能实现我们心愿的人。就在这时，一股强大的能量从天而降，烟尘过后，千元从中走出。我看到眼前之人，惊讶不已，是这个时代最强觉醒者千元。为什么他会在这里？居然还主动向我握手。恭喜你通过了考试，成为一名合格的觉醒者。正在我懵逼之时，千元居然提出了一个额外的测试考验，那就是打我一下。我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是在做梦吗？自9岁起，他便是怪物杀手，巅峰之上，斩怪无数。如今
23岁的他已经是全世界公认的最强觉醒者。传闻他曾一己之力平定10年前的大混乱，并在5年前九州疫情肆虐时力挽狂澜。对大家来说，他就是一个活着的传说。我只是刚刚觉醒的新人，但是他却要我揍他一顿。比赛规则：1分钟内，你只要攻击到我一次就算获胜，且你可以使用任何武器，我每10秒攻击你一次。说着，千元就变出一堆武器让我选择。别担心，我的身体比这些刀刃还坚硬，你可以放心攻击。手指一滑，就将手中的长刀切成了2半。看到这一幕，我紧张不已。我真的能赢吗？在我一脸懵逼的时候，桂木李一郎却兴奋不已，想要我再次把身体借给他。但我想试试，靠自己的力量获得对方的认可。倒计时开始，我立即拿起地上的一把长刀，拔刀向着千元冲去，举起，重重的劈下。千元只是轻轻侧身就躲开了。我不断挥舞长刀，却始终不能碰到他。围观的同学都兴奋不已，不愧是最强觉醒者，居然能在躲避攻击的同时，还能一直盯着手机，左突右击，上挑下劈，均未奏效。我不甘心地问自己，为何连一次都触不到他？就在这时，第一个10秒来了，一根手指出现在我眼前，随即就是一记脑瓜崩。幸好我本能地歪了下头，强大的能量擦身而过。回头望向地面，一条深深的沟壑出现在我眼前。如果刚刚被击中，我就挂了。这还是测试吗？此刻，千元看着我感到疑惑。他在我身上感受不到力量波动，却躲过刚刚致命一击。而我知道，不能这样下去了，必须找回昨晚战斗的感觉。立刻调整呼吸，再次举刀挥去。随着我的攻击，挥刀的速度越来越快。我的变化让千元一惊，围观人群都惊呼起来。速度越来越快，就连相机都快无法捕捉到我们的动作。然而我知道，这样的速度还是不够，必须更快。下一个10秒来临，千元弯腰躲闪我的攻击，同时伸出一个弹指，一股恐怖的能量宣泄而出，直接命中我的胸膛。我被击飞数十米，直至撞击到教学楼上，整个身体嵌入进去。我猛然吐出一口鲜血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我的对手是最强觉醒者，如果换成以前，早已经死了。虽然以我目前的实力，不可能通过他的测试，即便如此也没有关系。随即我再次冲向千元，然而此刻千元已经对我失去了兴趣。你的表现让我很失望，该结束了。说着就用手刀重重的给我来了一下，我的视线随即变得模糊。你的实力确实很强，但是那只是针对普通人而已，还远远没有达到我想要的水平。很失望没有看到昨晚那股强大的力量。千元打着电话转头离开。就在这时，一股恐怖的波动从身后传来，我裹挟着强大的能量再次站了起来。还没结束呢，现在才刚刚开始。黄头小子，希望你能让我玩得开心点。他是古代最强觉醒者之一，桂木李一郎，仅凭一根树枝就能杀光上万头怪物。而他是现代公认的最强者，千元曾一己之力平定大混乱，如今借由我的身体展开古今最强之战。千元眼中闪烁着兴奋之光，这正是他渴望的战斗。没错，就是这个。昨晚那股强大的气息再次出现，但为何他似乎判若两人？是某种神秘技能的作用吗？不管怎样，眼前之人已化身为怪物。李一郎对千元的愣神感到愤怒，刀狠狠劈下，速度与力量大幅度提升。恐怖的剑气划过，险象环生，教学楼因此遭殃，学生们四散逃窜。千元对我的变化感到困惑，不仅是因为我速度和力量的提升，而是我原本拙劣的剑法，如今却如同身经百战的剑客，能预判敌人的动向，剑法如同激流般变化莫测。这样的实力确实能够击败 S 级怪物。40秒过去了，千元兴奋地挥舞手刀，向着李一郎重击之下。然而李一郎轻松闪避，仿佛这样的攻击只是微风拂面。你的攻击太弱了，李一郎冷笑道，随即发起反击。千元跃起躲避，太厉害了！你比我想象中还强。围观的学生们目瞪口呆，不敢相信眼前这一幕。然而看着千元，桂木李一郎却感到无趣。放下所谓的规则来战吧，被束缚的你真是难看，让我见识下你真正实力。说着就再次冲了过去，如你所愿，随即将脚边的石子踢向了武器堆。下一秒，所有的武器漫天飞舞，高高跃起，抓住其中的关公刀。来吧，我们继续。说着举刀劈下，刀光剑影，两人在空中大战了300回合。而此刻我的体内，其他英灵们都兴奋地看着热闹。李一郎看起来很开心啊，真是令人羡慕。可惜借用小鬼的身体作为媒介，还无法发挥出全部实力，这样打下去可能会输。而此刻的我看着外界他们俩的战斗，眼神专注，不敢放过一丝细节。左突右击，上挑下劈，努力模仿李一郎的动作。我想变强。此刻外界在双方的不断撞击下，武器双双崩断。该死的，身体有点不受控制，要到极限了吗？千元兴奋地扔掉手中的断刀，他终于找到了一个能打的对手了。未来的路将不再寂寞。还有10秒，李一郎瞥向后方，在那里，随即向教学楼方向跃去。2楼的壮汉一脸茫然，不知为何向自己这边而来。李一郎迅速夺过长刀，借用一下，千元紧随其后，对着教学楼方向就是一拳重击。教学楼再次爆炸，但愿那群无辜的同学没事。从烟尘中冲出，两人在墙壁上再次展开激战。教学楼被打得千疮百孔，千元越打越兴奋，战斗到校长办公室外，想要拿刚刚的扇叶当武器。
瞬间李一郎感受到对方气场发生了变化，第一次感到了危机。只见巨大的扇叶被高高举起，重重的砸下。突然，一张剑气组成的蛛网浮现，李一郎的绝技碎裂斩，瞬间扇叶被切成了无数块。千元惊讶地看着眼前这一幕，简直太棒了！就在李一郎打算乘胜追击的时候，手中的长刀却分崩离析，而正上方千元裹挟着能量的右手，准备对着李一郎使出最后一击。59秒，此刻在半空中的李一郎已无能为力。就在这巨大能量轰击而来之时，我再次拿回了身体控制权，高高跃起，在我眼中，动作变得如此缓慢清晰，手掌轻轻擦过对方的手背，攻击也随即偏移。李一郎和千元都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，而作为代价，我的整个手臂都废掉，但我还有左手，这就是我的最后一击，带着仅剩的力量，重重地砸向千元。真正的战斗是强者之间的互相碰撞，从攻防之中不断的寻找获胜的时机，往往只在一瞬间。对于强者之间的对弈，一般不会留下一丝间隙，如同围棋一般密不透风。但是这小鬼居然在那一瞬间把握住了，就连我也没看见的那一丝丝机会，对于他来说，或许是踏上强者道路的第一步。我带着最后的希望，直飞冲天，用最后的力量一拳挥向千元。什么？在我以为稳操胜券的时候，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。只见千元一只手还摆着刚刚攻击的姿势，而另一只手居然能在这瞬间抓住我挥出的拳头。可恶，就差一点点啊，就这么结束了。然而在我彻底放弃的时候，千元却微微一笑，抓着我的拳头，向着他的脸轻轻靠上。恭喜你合格了！我都惊呆了，还能这样？震惊过后，我虚脱的晕了过去。全校同学见到这历史性的一幕都恍惚不已，那个万年吊车尾居然打中了最强者千元。当我醒来之时，惊讶的发现竟然是千元的同伴林正在帮我疗伤。你最好先别动，你的手臂伤的比较重。还有，恭喜你通过了测试。听到这，我惊讶的坐了起来。合格了？我真的有打到千元吗？这么快就忘了，有点过分哦。原来千元就在旁边微笑的看着，你确实合格了。然而我回想起来，能跟千元打得有来有回的那个是李一郎，而只有最后那一击才是我自己。然而还被千元轻松挡住了。这时千元却说他最后那一击躲避的太棒了，我这是被认可了吗？还有这个测试合格后会有什么事情吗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只要合格了就让你成为我们的同伴。然而旁边的林似乎对这词很不满。同伴？此刻我一脸懵逼，你之前好像没说呀。千元看着教学楼上的众人，表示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晚上我去你家详细交流关于我们的真正敌人，到时候很想知道你会如何选择。晚上我躺在床铺上回想千元的话，我们的真正敌人，自从恶魔之塔出现后，大量的异次元怪物从中飞出，我们的敌人不是那些怪物吗？除此之外还有什么？正在我胡思乱想的时候，楼下传来动静，是千元来了。我立马下楼准备迎接，然而看到是却是老妈躺倒在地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只见一个男人正坐在我家厨房，吃着老妈忙活着一天的晚餐。你是谁？对我妈做了什么？很高兴见到你，我叫灰谷无狼 ，S 级觉醒者，是千元那家伙的同伴。你赶紧收拾好行李，我们马上前往根据地。然而我才不管他说什么，愤怒地挥出拳头，猛烈一击却是什么也没有打到。灰谷却悄然出现在我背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可不喜欢开玩笑哦。听着对方戏谑的话语，玄关地板上躺着的母亲回想起小时候的点点滴滴。从小我的父亲就离开了人世，是母亲一个人辛苦把我养大。为了庆祝我通过了考试，今晚特意煮了丰盛的晚餐。我转头狠狠看下对方，我再说一遍，你对我妈做了什么？而印记空间内，初代英灵都看着眼前这一幕，这就是现代的 S 级觉醒者。作为小鬼的对手刚刚好，作为我们的宿主，让我们看看你如何应对。我只因为被附身了一次，就学会了所有职业的技能。晚上我在家发现老妈倒在地上，而家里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个人。你说的是你妈妈呀？你猜猜怎么样？可爱的小不点生气了，说着举起手刀就向我劈来。我冰冷的看着，抬起手来就轻轻接住，一个旋转，手臂向下甩动。灰谷难以置信的看着自己失去了平衡，然后直直的飞出了窗外。印记空间的英灵看到这一幕也是惊讶，这不是我的绝技神之手吗？没想到这小鬼就见过一次就学会了。灰谷一个翻身重新站起来，刚刚怎么回事？难道是太极？感觉被自己的力量甩飞出去。情报上不是说这家伙只会剑术，而且非常莽撞。我光着脚从碎石中走出，浑身包裹着强大魔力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回答我的问题，你到底对我妈做了什么？哎呀，你现在的表情我很喜欢，告诉你也无妨，是毒，剧毒无比且无药可救，运气好的话还有机会留下遗言。我想知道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不是千元的同伴吗？你是傻瓜吗？你不是我的同伴，只会变成我们的木偶。像你这么天真的人，很容易被人抓住弱点的。就在这时，我的脚被踩中，下一秒，灰谷就对着我的脸颊上挥出一拳。虽然我及时的拉开了距离，但是脸颊上还是被划出了一道伤痕，随即伤口处布满了毒素。原来灰谷指甲中涂满了剧毒，
名为幻想重毒，只要1分钟，毒素就会入侵全身，到时候神仙难救。获得解药的条件是加入组织，否则就去死吧。没办法，我只能对着印记空间内说道：“药师之王瓦兰塔，等会可以告诉我解毒方法吗？”听到对方肯定的回答后，我对现在的毒素就没放心上。如今我体内居住着这世界上最强的仙族，不管是哪个职业，都到达了巅峰，所以你对于我来说一点恐惧的理由都没有。灰谷见我依旧表现得如此淡定，没有一丝即将面对死亡的恐惧，感到愤怒无比。我要让你见识下真正的恐惧，这一击剧毒会让你生不如死。我侧身躲过，而我身后的树木瞬间枯萎。在我的一套连招下，灰谷节节败退，被逼急的他双手并拢，对我使出最后的杀手锏。然而这一招对我没用，我轻而易举的就破开他的攻击，直击他的腹部，随即对着灰谷使出龙爪，疯狂攻击。接着是连根拔起，一个上抛，灰谷被狠狠抛上了高空。我抬起手指，指尖不断的汇聚着能量，噼啪作响。真理魔法，去死吧！灰谷现在都难以置信，这是为什么呀？我的毒为什么对他一点作用都没有？下一秒，空中绽放出耀眼的光芒，众英灵都目睹了这奇迹般的一幕。大家都看见了吧？这小鬼只是被我们附体过一次，居然就把我们的技能学去了，这就是虚无印记的力量啊！真是太强了！如果把它培养起来，学会了我们所有人的能力后，那将是人类前所未有的高度。你敢相信，原本害羞腼腆的药师之王附身男主身体后，就发出猥琐的笑声，在男子的下方指指点点。一群黑衣人在城市上空飞奔，速度行动，确保在千元他们赶来前完成任务。组织已经开始行动了，我们也不能落下。你好啊！这时千元突然出现在身后，你们已经是最后一批了。说着就伸出手指，就来了一击脑瓜崩。领头之人就在惊恐中见了上帝。解决完后，千元连忙打电话询问林那边的情况，而林也正好赶到我家上空。然而他惊讶地发现，我好像来晚了，那个 S 级的觉醒者已经被解决了。千元也赶到了我家，看着我完好无损，开心不已，连忙询问是否有人中毒了，他这边可以帮忙解毒。然而已经没事了，我母亲现在已经安然无恙，正躺着沙发上休息。而空间中的李一郎却吐槽道：“怎么会没事？刚刚要不是瓦兰坦及时调配出解药，他们两个都已经见上帝了。”原来在打倒敌人后，瓦兰坦立马附身，控制我的身体在灰谷身上提取血钱。看事情都解决了，千元连忙向我道歉。原来我白天和千元打斗的视频被传开，因此我被很多组织盯上了。千元之所以来晚了，就是在解决这些组织的问题，而地上这个 S 级觉醒者根本不是千元的同伴，只是想冒用千元的名义带我离开。这时林突然冒出，表示任务已经完成。只见之前战斗所破坏的建筑居然已经恢复如新，那我们就进去谈谈正事吧。关于你今后的选择，我不同意，那太危险了。千元正在劝说我妈，让我成为她的同伴，并前去她那里训练，而我却兴奋无比，能成为最强觉醒者的同伴，也就离我的梦想更近一步。从小我都为此努力，不管受了多重的伤也不曾改变。我无法保证她绝对安全，但是你也想看看变强后的她吧，成为不亚于英雄的一样高度，完成自己的梦想。经过一番劝说后，我妈终于还是同意了。第二天我就拿着行李出发了。老妈，我走了，照顾好自己，过年的时候记得回来。瞬间心中涌起一股不舍，泪水几乎要夺眶而出。然而当我在车上打开老妈做的便当时，我再也控制不住，眼泪不断涌出。一路无言，很快我们就来到了大山之中。我们到了，这是一所被国家认可的觉醒者部队预言组织。我看着眼前的建筑惊叹不已，而此刻2楼窗户上，一名男子正盯着下方，又有新人来了。只见房间中聚集着5个人，似乎对新人都有不同的想法。2名女子对新人表现的漠不关心，而黄发似乎很开心能有新同伴。而红发男子走到窗户旁，同伴吗？那就让我亲自来确认下，他是否有那个资格。我拿着行李看着这基地，惊讶不已。就在这时，空中突然出现一个人影，看招！不错呀，能正面接下我这一击，看来还是有点意思的嘛。说完一个后跳，稳稳落地。请容我做个自我介绍，我叫燕太郎，是预言组织的一员，和你同期哦。我看着眼前这人，一脸懵逼，而千元站在旁边欣赏着眼前的这一战。下一秒，燕太郎再次向我袭来。话说你刚刚说的同期是什么意思？还不知道啊？那我一边战斗一边给你说明。首先是关于预言部队的创意。你还真要一边战斗一边解说呀？这不是很好吗？节省时间。话说你叫什么名字？神指蛮蛮。那么蛮蛮，那我就跟你说下，你知道觉醒者的工作吗？不就是消灭从空间裂缝中冲出的怪物吗？答对了。但你知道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吗？10年前的万魔宫大混乱，5年前的九州大灾变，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难道不是大裂缝造成的吗？对，这就是你在训练学院中所能知道的原因，但这只是对外公布的假象罢了。
真相是，这些都是来自异次元的入侵行动。数百年前，恶魔之塔突然出现，就是来自异次元的第一次入侵。而到如今，背后之人在不断对我们世界进行试探，原因不明。但是如今这个年代，觉醒者比塔时代弱了很多。拥有堪比先祖们能力的觉醒者少之又少，为了抵御异次元入侵，于是就有了预言部队。那些拥有预知能力的人，每当发现灾难再次出现，被选中之人就要迎头而上，解决危机。而我们就是被选中之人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也是我们中的一员，能连续挡住我的飞踢，同期中你也是第一个。欢迎来到预言部队。就这样莫名其妙的战斗过后，我得到了对方的认可。同期的其他人正站在房顶，目睹了刚刚发生的事情。然而下一秒，他们突然消失不见。看来不亲自验证，他们是不会认可的。彦太郎热心地领着我前往宿舍。夜晚，我坐在床上，思考着白天彦太郎的话：我真的能战胜异次元的幕后黑手吗？一股不安笼罩心头。不要胡思乱想。众英灵们突然出现在我眼前，你现在能做的就只有不断变强。我们商量好了，决定把你培养成人类最强觉醒者。不管是那个千元，还是我们这些初代觉醒者，都没有成为人类最强觉醒者的资质。而你可以作为我们所有初代觉醒者的弟子。你敢相信吗？106位英灵要同时收我为徒，想把我培养成人类最强觉醒者。我感到很惊讶，之前明明只是想要我的身体，如今为啥全部改变了主意？那是因为你的身体只有一个，想要得到，那我们必须干掉其他人。没有谁能保证自己能在这大混战中取胜。而看到你和 S 级毒王的战斗，你居然能一一使出我们的绝技。尽管在威力和精度方面上有不足，但基本技能已成型。虽然不知道是不是虚无印记的效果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你的天赋是吸收力比任何人都要强的能力。所以我们改变了主意，比起获得身体，培养你会更有意思。听着李一郎的话语，眼泪不知何时夺眶而出。3年里，我被认为没有任何才能的废物，从来没有人对我抱有希望，有的只有欺凌和嘲笑，甚至连名字都不曾被人记住。这样的我曾以为已经没有未来。然而，先是千元对我实力的认可，如今初代英灵们又说我有成为最强觉醒者的资质。真的可以吗？在我的人生中发生这么开心的事情，真的好吗？我憧憬的先辈们对我有这么高的期待，多年的委屈如同泉水般化作泪水涌出。就这样，我成为初代觉醒者的徒弟。从李一郎那得知，我的虚无印记中，时间和空间都变得很虚幻，特别是我睡着的时候，时空的使用要比现实更自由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必须一边睡觉一边训练，且每天要在虚无印记中训练100小时，属于我的修行开始了。拜托了，老师们。第二天，我一早起来就碰到了一起洗漱的彦太郎，看到我无精打采的样子，打趣道：“昨晚是不是没有睡好？”然而当他仔细望向我时，他惊讶地发现我今天的气息发生了变化，魔力在身周缠绕。下一秒，彦太郎就向我飞踢而来，而我只是轻轻弯腰就躲了过去。肚子饿了，我先去食堂了。说着我就离开了，留下彦太郎一脸疑惑。他刚刚的脚踢速度比昨天的更快，然而我却更加轻松地躲了过去。来到预言食堂，彦太郎领着我坐到了长发少女的对面。当我看清楚对方的面容后，才发现这不是昨天在屋顶上围观中的一位吗？对方好像对我很不友好，对我的自我介绍也熟视无睹。新来的，你的名字我没打算记住，如果我认可了你，自然会叫你名字的。现在我接到了一个预言任务，有胆量就跟我来。在浩瀚的历史长河中，人类意外发现了一本被誉为毁灭之书的古老预言典籍，而这是人类发现的最早一本预言之书。这本书的笔记虽显稚嫩，却详细记载着未来80年间世界将面临的重大灾难。每个预言若成真，都将给世界带来毁灭性的破坏。1945年，当人类深入南极大陆，在厚厚的冰层下3000米处，这本神秘的书籍重见天日。当探险家巴纳德·罗素翻开书页，第一行字便映入眼帘：“你好，巴纳德。1945年3月17日11点35分，天气晴。”探险家巴纳德发现毁灭之书，这一发现震惊了世界，人类决定相信书中的预言。月球背面，宇宙巨幕，攻击性病原菌。每一个预言都如同悬在人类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。为了阻止这些灾难的发生，人类成立了专门的预言组织，对每一个线索进行收集与分析。预言中的灾难被分为4个等级：3级，一个或多个地方的破坏；2级，一个国家或者大陆的大范围灾难；1级，能影响全球范围的剧烈变化；特级，确定了能摧毁世界的大灭绝。特指毁灭之书中的预言。受长发少女的邀请，我和彦太郎加入了此次预言任务。3人小队迅速抵达目的地，只见街道中央裂开了一道中等规模的空间裂缝，我们3人径直朝空间裂缝处走去。凯莎见我们到来，连忙劝阻道：“这里很危险，普通人请立即离去。今日的预言为3级，空间裂痕是中等规模，预计是 B 级。根据3级书籍黄色诗篇中的预言，裂缝将会越来越大。”下一秒，裂缝真的扩大了许多，从中走出数头 A 级狼人。凯莎随即摆出战斗架势，对准魔物方向就是一拳。然而数量太多，现场的众多觉醒者还是不敌，只剩下凯莎一人艰难抵挡着。而空间裂缝中传出更加恐怖的气息。就在凯莎为此犯愁的时候，看见我们3人朝着战场中央走去。只见长发少女轻轻地抬起手，最高的炼金术，水银之枪。
瞬间击穿了数头狼人，彦太郎也紧随其后，使出留步一脚一个狼人，实力之强令凯莎都感到震惊。此刻相比，凯莎这个 S 级觉醒者更像是普通人。空间裂缝中的邪恶气息愈发强烈，只见裂缝处一只恐怖的魔物即将冲出。居然是 S 级以上的魔物，兽人雷奈尔等级 S 加。彦太郎和长发少女立马发起了攻击，然而两人的攻击却毫无效果。看来普通的物理攻击很难对这魔物造成伤害。与此同时，魔物向着长发少女的方向袭来。就在他打算凝聚水银防御时，我立马站到了他的前面，用手掌挡住了魔物的冲撞。接着一股强大的力量从手掌处发出，穿透进魔物的身体中，随即发生了猛烈的爆炸。众人看到这一幕都目瞪口呆，一击就打败了超 S 级的魔物。果然今天早上的不是错觉，蛮蛮在一个晚上的时间变强了。我感受着自己身体的变化，这是昨晚训练圣拳的成果，穿透外层的防御，从内部进行破坏。我开心的看向后面的少女，现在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了吧？她微笑道。谢，小公蟹。这个世界存在着各式各样的预言之书，而人类为了阻止预言中的事情发生，成立了一个国家级别的预言组织，并将预言分为4个等级：3级一个或多个地方的破坏，2级一个国家或者大陆的大范围灾难，1级能影响全球范围的剧烈变化，特级确定了能毁灭世界的大灭绝。目前特指毁灭之书中的预言，每当预言发生，组织就会派遣被选中之人前往解决危机。今天小宫西邀请我们参与此次3级预言任务，迅速将空间裂缝周围的魔物清理干净。他们两人熟练地站在裂缝处，新来的，我们打算进去了。在一旁的凯莎听到这话，吓得不轻。裂缝里面可是异次元，情理之点。然而我没有一丝犹豫，径直地向裂缝处跑去。随着我们3人的进入，凯莎都看呆了。对于她来说，根本没有勇气踏进空间裂缝。他们难道就是传闻中的秘密组织？来到空间裂缝中，里面就有无数头狼人向我们袭来。而小宫西打这些狼人已经轻车熟路，只是一击万箭齐发，就瞬间秒掉了他们。我和彦太郎在后面轻松看戏。就在这时，一头狗熊出现在小宫西面前，彦太郎立即上前帮忙抵挡，轻松戏耍这只笨熊。一套华丽连招过后，还不忘摆出一个帅气的造型。我看准时机，模仿彦太郎的攻击，给狗熊又来了一套一模一样的连招，对着彦太郎调侃道：“是这样子吗？”很快我们解决一路上的杂兵，一路来到裂缝空间的最深处。一个庞大的身影从天而降 ，BOSS 失明的牛头人，等级 S 加。小宫西毫无畏惧，立马发出了攻击。至高的炼金术师，只见牛头人脚下出现了一道炼金术魔法阵，黄金炼成，瞬间无数把黄金宝具从中飞出。小宫西不断消耗魔力，对牛头人进行压制。彦太郎看到这华丽的输出，瞬间会意，正打算上前给牛头人致命一击。然而在后面的我看得很清楚，小宫西的攻击对牛头人毫无效果。在他们对我表示疑惑时，牛头人动了。看到这一幕，两人都难以置信。牛头人毫发无伤地站在他们面前。炼金术师刀柄在我身后浮现。可惜了，这么优秀的人才啊！那个姑娘能在这个年龄，居然能在炼金术上的造诣能达到这样的高度，只可惜使用方法不对。这个 BOSS 的物理抗性是100%。蛮蛮，借用下你的身体，让我来为那个姑娘示范下真正的炼金术。随即来到小宫西旁边，凝聚出大量水银。水银炼成，瞬间牛头人的下半身就被水银包裹。看到这一幕，小宫西惊讶不已：“你怎么会炼金术？而且你在做什么？物理攻击对那魔物无效，愚蠢的家伙！你的炼金术还是太年轻了。物质有3种状态，能造成伤害的不一定只有固态，比如沸腾吧。”只见牛头人身体变得通红，嘴里冒出大量滚烫的水，伴随着大量蒸汽吹拂而来。就这样，一头超级 BOSS 竟然就这样被活活烫死了。我的第一次任务就这样顺利完成，黄色诗篇中记载的3级预言被成功阻止，此次任务也顺利落下了帷幕，击败失明的牛头人，达成。男人只是因为秒杀了一头 BOSS， 竟被紧急派去调查神秘的小镇。在这个世界中，每个人的能力都源自手上独特的印记，决定了他们的职业道路。有操纵魔法的魔法师，有力量超群的武者，还有擅长刀剑之术的剑客。而如今我却能使用出多种能力，这让小宫西感觉不可思议，也因此承认了我的实力。离开空间裂缝后，我们就打算回去提交报告，给众人留下帅气的背影让人仰慕。很快就回到了预言组织本部。当我们来到研究室第3会议室时，发现这里已经有人了，正是同期中的红毛，当初站在中间的那位。既然人都到了，那大家都一起听听吧。随即立原市长打开分析小组送来的影片，只见影片中只有一个烧得通红的物体，这其实是一本预言之书。它被发现于被烧焦的火山带，一直被搁置至今。经过 X 射线和 AI 的最新技术，已经破译了一部分内容。
其中有一条关于岛国的预言。听到这，众人都十分震惊，因为已经很久没有发现全新的预言了。由于所有的正式成员都外出了，所以我想拜托4位去帮忙调查下，详细情况已经发送到你们邮箱，请各位立刻出发。因此，我们就稀里糊涂的接了此次特别任务。关于此次预言信息指示、任务等级位置，而主要做的只是调查，出现任何意外情况，请确保自身安全，必须等待正式成员前来再行动。由于目的地比较远，大伙基本都在车上睡着了，只有小宫西强撑着，最后还是抵挡不住身体传来的困意，很快就睡了过去。然而，当他再次醒来的时候，车上只剩下他一个人。小宫西气冲冲地跑下来，指责众人：“你们这群人到了为什么不叫醒我？快看前面！”小宫西这才反应过来，大家的反应不对劲，连忙看下前方，只见一个巨大的魔字形成的魔法阵笼罩在这片区域的上方。我们还是来晚了，预言已经发生了。根据资料上描述，这水晶柱中的海应该就是那23位村民。此次预言和30年前歌山消失的公寓很接近，那次预言差一点打开了异次元通道。就在这时，紫色水晶发生异动。就在这俩怂货在犹豫该怎么办的时候，红毛立马站了出来，表示就由他阻止吧。这是把市长的警告给无视了呀！突然，一股强大的魔力从他们身后爆发。没错，就是我。在天才面前，似乎没点实力都说不上话。我觉得可行，就由我们前去阻止此次危机。其他3人没想到我一个新人会这么说，希望你不要成为累赘，跟我来。说完，红毛就跳了下去。就这样，新人达成一致，纷纷跟上。而印记空间中，初代觉醒者看到外界的状况，感慨道：“这气息真令人怀念啊！一股禁忌之树的气味。”美丽的月色下，一块墓碑前，一只手破土而出。5代男子只是用鲜血写了一个魔字，就将自己复活在现代社会。传说在很久以前，有一名觉醒者，是当时的妖术师之首板东竞技，然而他却在太平盛世残杀了大量平民，最后败给了同是觉醒者的阴阳师。在逃亡中，他来到了一个村庄，将整个村子屠戮殆尽。虽然我失败了，但是总有一天我会再次复活，君临这个世界，成为吞噬所有生命的魔王。用血液刻画的魔阵，献祭阵中所有生命，复活到现世。我们一行4人作为新人，本来只是前来调查此次预言的，但是没想到现场情况如此糟糕，我们就自作主张前往阻止。BOSS 板东竞技，等级未知。只见板东站在月色下，熟悉着刚刚复活的身体，力量还没有完全恢复，看来是祭品的数量不够。就在这时，我们4人从背后冲出，对着板东使出各自绝技。然而对于他来说，来得正好，我的食物好像有了。下一秒，男子手臂一挥，自己就瞬移出攻击范围，同时我们脚下出现了一个魔法阵，瞬间被恐怖的爆炸波包围。烟尘过后，幸好大家都没有大碍，但是我发现了不对劲，立马提醒空中的2人小心脚下的魔法阵。然而还是晚了，无数血手缠绕着他们，使得他们无法动弹。就在板东觉得稳操胜券之时，我突袭到他身侧。一套连招过后，我都怀疑自己的眼睛，对方居然只用了1根手指就接下雷击。就在这时，黄毛看准机会，使出剑技金斩花，只见无数刀刃从4周刺向板东，可惜还是被轻松躲了过去。你不会以为这样就能打败我吧？我从没想过这种程度攻击就能打倒你。下一秒，黄毛举起长剑，对着地面重重刺去。秋季，更多的剑雨袭来，然而板东对于这一击没有一丝恐惧，华而不实罢了。下一秒，板东就对着红毛冲去。看来你就是他们中最强的。我在一旁看着2人的交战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板东给我的感觉就跟千元和李一郎一般，深不可测。就在这时，小宫西和彦太郎也爆发全力，周身的血手被一一震开，2人立马冲去帮忙。碍事的家伙只是向后轻轻挥动手臂，3个不同颜色的魔法阵就出现在他们面前，随即出现3头是神海鬼。小宫西和彦太郎本想一击解决掉他们，然而全力一击下，他们居然毫发无伤。这些家伙居然跟失明的牛头人同等级别。绿色的海鬼来到我面前，我这是被小看了，现在没有人能帮助你了。听到这话的红毛像是被刺激到，一刀挥出，血液飞溅，板东身上留下深深的伤痕。有帮助的必要吗？我一直都是独来独往，我一个人就足够解决各种魔物。这个世界上可以依赖的东西只有自己的力量。板东看着自己身上的伤痕，表示很认同红毛的说法，根本不需要什么火，全部都吃掉就好了。说完，瞬间变得更加狂化，疯狂向红毛攻去。就在节节败退时，我飞奔而来。板东看到我的到来，难以置信，自己召唤的是神，居然只剩下下半身站立在原地。下一秒，我的拳头也到了。板东被我狠狠地击飞出去，红毛木讷地看着我，同伴吗？就由我们一起来打倒他。你敢相信这个外表美艳的少年竟然是个活了1000年的老怪物，企图将我们当做他的盘中餐？
我一拳将板东击飞，站在红毛身旁，决定共同面对这个敌人。一个人是无法战胜他的。燕太郎和小宫西都被海鬼缠住，一时半会脱不开身。如今只能是我和红毛可以共同对付这个 BOSS， 齐心协力一起打倒吧。然而独来独往的红毛果断拒绝了。我的战斗不需要其他人的帮助，那家伙由我一个人打倒。就在我打算询问为什么时，板东已经攻击而来，一手一个妖术黑暗球瞄准我们。红毛立即挥刀切断对方的手臂，并后跳躲避攻击，而我却没有这么幸运，被这波能量炮正面击中，随即被轰飞出去。板东随即把空中的断手接上，与红毛再次拼杀起来。而被轰飞的我在地上留下深深的，直到撞击到一棵树上才停了下来。我缓缓醒来，双手因为刚刚的那一击受伤不轻，还好只是一瞬间的昏迷。另一边，红毛和板东交战激烈，红毛明显处于劣势，这样下去就危险了。能切开一切的刀刃，如今却被这只手挡住了。板东突然发出大笑，全部都成为我的食物吧。下一秒，举手向着红毛拿刀的手臂砍去。哈哈哈哈！面对如此激烈的战斗场面，我不禁感到胆战心惊。对方是非常厉害的妖术师，居然能使用如此精准的死后复生的禁术。如果在大城市有大量的祭品，这家伙真的可能会作为魔王出现人间，所以必须在这里阻止他，把身体交给我们其中一个。这一次就由我们来打倒他。不要，这不是修行，而是真正的战斗。我不能每次都依靠你们，总要面对的，是吧？还记得当初的诺言吗？我一定要超越你们所有人。听完我的话后，李一郎哈哈大笑起来。去吧，按自己的想法做，让我们看看你修炼的成果。好的，师傅。说完，就向着战场急速而去。战场上，红毛被打得节节败退，艰难挡住板东的手刀。下一秒，红毛被高高的挑飞，板东看准时机，双手凝聚出一个黑暗球瞄准。高空中的红毛手臂已经失去了知觉，长刀脱手飞出。到这里为止了吗？就在红毛打算放弃的时候，一只手接住了长刀，借我一下，剩下就交给我吧。红毛就看着我拿走了他的武器，失去平衡，掉落回地面。此刻，板东的攻击也蓄力完成，冲着我发射而来，一刀流。板东的手臂再次被斩断，呆愣着看着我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叫神指蛮蛮，将成为最强觉醒者的男人。我只是学习了火球术和剑法，就自创了一套组合技能火焰剑技，一边是从1000年前复活过来的妖术师，一边是刚刚起步的天才萌新。你觉得蛮蛮能战胜那个妖术师吗？不知道，他不是鲁莽之人，在睡觉之时都会抓住每一次修行的机会。战场上，板东的断手已经重新接上，我们的交锋正式开始。一旁的红毛看着战斗，震惊我的变化，想起之前的话语，心里对同伴的感受正在悄悄发生改变。妖术是这里。阵脚，你这小毛孩会的技能还挺多。一阵爆炸过后，碎石乱飞，我立即使出在印记空间中学习的技能步法近光反射，瞬间来到板东身后，对着板东脑袋就是一刀划过，只可惜还是被躲过去，仅只是擦伤了脸颊。当我再次袭来时，已经错过时机，攻击被挥手挡下。下一秒，脚下出现了巨大的魔法阵，猛烈的魔法能量炮随即爆发。我从烟尘中飞出，立即调整好状态。我相信，只要我能将师傅们教我的灵活运用在战斗中，我就一定能获胜。板东看着手上的伤痕，难以置信。剑术、体术、魔法、步法，这小鬼还有什么不会的吗？虽然每样都没到精通的地步，但是都运用得很熟练，就感觉所有技能融为一体。英灵们都震惊地看着眼前这一幕，没想到小鬼的成长这么快。但是，只是这样还不足以打败这个妖术师，让我们好好玩玩。禁术，下一秒，整个区域火光冲天。小宫西感受到来自上方的威胁，跳开的同时，一只巨大的骨头砸了下来。众人惊讶地看向了上方，只见一只巨型骷髅突然出现在面前，而板东双手合十地站在骷髅头顶，玩得好开心啊！就到此为止吧。下一秒，巨大的骷髅手向我拍来，英灵们看到这一幕，连忙叫我快跑。还是不行吗？现在的我还是不够强，但是我不甘心。突然脑海里想起了梅雷斯的教导，学习魔法要循序渐进，首先是初级魔法火焰，而李一郎所教的剑法讲究的就是一击斩断，挥剑的瞬间忘记所有迷茫和恐惧。此刻的我左手燃烧着梅雷斯教我的魔法火焰，右手握着李一郎教我的剑道，双手慢慢靠近。下一秒，奇迹发生了，我手握的长刀燃起了熊熊火焰。梅雷斯和李一郎看到这一幕都难以置信。我举起火焰长刀，下地狱吧，板东！说完就一刀劈下，扬言断绝。就这样，板东被劈成了2半，别再回来了。自创技能是有多简单？首先你要先找一把长刀，然后再随便释放个火焰，两者结合，你的自创融合技就成功了。然后随便一剑，巨型骷髅就被劈开，火焰慢慢将其分。
而被劈成2半的板松惊讶地看着这一幕。印记空间中的刀柄看到这一幕兴奋不已，原来如此，这太有趣了。满满的异常之处在于能够使用所有系统的技能并随意切换，如今居然能同时使用2种能力并将之融合，自创属于自己的技能，也就是说未来可能还会更多。听完刀柄的分析，李一郎开心不已，你的未来充满了可能。回到战场上，我已经用尽了最后一丝力量，随时可能倒下。本以为战斗已经结束，然而就在这时，板东断之处不断冒起血泡，很快被斩断的下半身奇迹般再生了。刚刚真是太危险了，如果击中的是脑袋，我真的就挂了。说着就在手里凝聚个黑暗球，我绝望地看着这一幕。就在即将发射之时，道剑光划过脖子，剑技山春红毛一刀划过，板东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的脑袋飞起，没想到会是你。话未说完，红毛深知补刀的重要性，立即将板东大卸8块。板东在生命最后的时刻却看到了这一幕，只见红毛一个滑铲过来，稳稳接住即将倒下的我。这场景让他想起了过往，在一个寒冷的冬天，饥寒交迫的板东怀里抱着奄奄一息的哥哥。哥哥，坚持住，很快就会有食物的。然而哥哥还是走了。桥上载歌载舞宛若天堂，桥下如同人间炼狱。从此就只剩下板东一人。在他消亡的最后一刻，突然感觉一个人虽然很轻松，但是好寂寞呀。就这样，曾经最强的妖术师彻底消失了。燕太郎和小宫西这时才跑过来询问我们的伤势，大家都活着，真是太好了。就在这时，异变发生，只见空中的结界出现裂痕，整个结界将会在内部崩碎，产生的能量足以吞噬整个小镇。除了我已经晕倒过去，其他3人同时摆出攻击状态，打算在结界崩碎的瞬间使出最强一击，希望能将冲击减弱。这时，我的身体动了，高举长刀，凝聚力量。其实是李一郎再次控制我的身体。满满，干得漂亮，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下一秒，结界彻底破碎，一股恐怖的能量直冲4人。同一时间，在结界外的不远处，3名男子正朝着这里打来。看到结界彻底破碎，3人都停了下来。看来我们来迟了。就在这时，一股蓝色的能量冲天而起，李一郎的全力一击冲开了结界的能量。3名男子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，好厉害的剑闪！来人正是前来救援的正式队员，预言组织苏方队队长。主角团打生打死才勉强解决一个准1级预言，而千元只是简单的一个螺旋丸，就将超级预言给消灭了。在秘鲁的上空，千元正坐在飞机上打电话，等级不明的预言居然被心源击破了，那真是太厉害了。而电话的另一边正是之前前往支援的苏方队队长苏方成，此刻正站在一只无头巨龙面前，像是刚刚结束战斗，最终确定等级归为2级，但是潜在的危害我认为相当于1级预言。飞机上的千元听完后开心不已，在看不到的地方，大家都在悄然成长。还有就是这次预言任务做出最大贡献的是刚刚加入不到2天的神指满满，听说是你带他来的，想问一下他是什么人？听到这的千元微微一笑，终结所有预言的人，说不定是他，我们一直期盼的存在。对面的苏方队长感到吃惊，你对他有那么大的期待吗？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要不要亲自去确认下？你快回来吧，我现在感觉好无聊。果然没有你的话是没法分出胜负的。千元听完哈哈大笑起来，然而这时耳机中却传来不合时宜的声音，目标出现了。只见飞机的正前方出现了一个巨大的身影，超级预言，太阳落山的时候 ，BOSS 自杀感染源伊士塔姆。这时怪物眼睛猛然睁开，一股恐怖的威压覆盖住整个天空。然而千元依旧淡定地打着电话，阿成，我这边要忙了。说着手中凝聚出蓝色的螺旋丸，正是千元的绝技神旋风。画面一转，我从昏迷中醒来，发现自己躺着病床上。通过旁边的工作人员得知，这里是预言组织的医务室，自己已经昏迷了好几天了。就在我还没有回过神来时，发现对面红毛正坐在那。你不会一直坐在这里看着我吧？燕太郎和小宫西呢？从红毛那得知，自从任务回来后，他们就一直待在训练室，似乎很不甘心自己在任务中的表现。就在这时，红毛问出了自己最想问的问题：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最后不管是斩杀巨型骷髅，还是冲散结界爆炸的能量，你的力量都是压倒性的。刚进来2天，连续击败了3级预言和潜在1级预言中的 BOSS， 还有技能的种类，最夸张的是最后的融合，我至今都没有听说过。我到底该怎么办？红毛似乎很想像我一样变强。然而这时候，突然苏方队长闯了进来，红毛看着进来之人惊讶不已，哥哥，你怎么会来这？然而苏方队长并没有打算理会自己的弟弟，径直的从红毛身边走过，来到我的病床前。我还在疑惑来人居然是红毛的哥哥时，一刀剑光闪过，苏方队长突然向我发动了攻击，幸好我及时躲了过去，跳到了后面的天花板上。我严肃的询问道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这不是一般的研修生能避开的攻击，你合格了。听到这话，我一脸懵逼，这时对方却一脸严肃道，我是预言组织苏方队队长苏方成，神指蛮蛮，鉴于你的杰出表现，让你暂时加入我的小队。听到这话的我还没有太大反应，然而红毛却难以置信，连我都还没有得到哥哥的认可，如今蛮蛮却被哥哥亲自来邀请。红毛一脸沮丧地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心中似乎把我记恨上了，而我却一脸懵逼地跟着苏方队长离开。而训练场这边，燕太郎和小宫西正在疯狂对练，地板上堆满了小宫西用炼金术炼成的兵器。可恶，当时的我们居然一点忙都帮不上。就在这时，一个身影出现在门口，
不错嘛，这么努力训练。千元像是刚刚度假回来，带了一堆特产分享给大家。千元先生，然而一声咆哮就把所有特产吹飞。看到千元回来的二人连忙跑过去，搞得千元都一脸懵逼。我只是离开了1周而已。然而彦太郎和小宫西一脸严肃道：“我们想要变强，再也不想输给神指满满了。”看着一脸认真的二人，千元感慨万分。这些孩子前几天还在闹小孩子脾气，没想到眨眼间就彼此点燃了火焰，然后一脸开心的答应了他们。这时门口又来了一位，让我也加入吧，拜托您了。我只是睡了一觉醒来，同期的伙伴都开始视我为劲敌。彦太郎和小宫西从红毛那里得知我已经加入了苏方小队，成为了正式成员，两人都感到很惊讶。而千元似乎想到了什么，这好像是我上一集给阿成的提议。而此刻的我正跟在苏方队长身后，从他那得知明天就有任务，一早就得出发。突然苏方队长停下来叫住我：“神指满满，你和真治很熟吗？”这问题把我难住了。我们一起才认识2天，只是在板东之战中关系变好了一些。我接了他的剑，他在病床旁陪我到醒来，这应该算关系好了吧？听到我的回答，他也只是淡淡回了句：“是吗？”而同一时间2个空间，哥哥他根本不在乎我，真的很担心真治。就在刚才，他只是瞥了我一眼。就在刚才，因为伤疼的不忍看下去，想要让哥哥看到我，只有拼命变强。不管你能力强弱，我只希望你平安就好。听到苏方队长对真治的关心，我不禁感慨道：“你们兄弟关系真好啊。”而苏方队长骄傲的回应：“当然了，我总有一天能打败哥哥，弟弟可是我最重要的亲人。”我还一厢情愿的觉得他们兄弟感情真好啊。在预言组织内部存在几个正式战斗小队，以少数精锐为宗旨，固定在最小的7人小队，在直接战斗中互相竞争，最终获胜方将被冠以最强之名。飞机上，苏方队的君山尊给我介绍着我们这个队伍的战力，苏方队长占了9层，所以啊，你也不要因为临时加入就逞强，一切交给苏方队长就好了。而我一边听着前辈的教导，一边不停地跟彦太郎他们发信息。君山尊看到我这样子气愤不已，然而他不知道的是这消息有多重要。另一边收到消息的小宫西和真治都气炸，只有彦太郎还比较淡定。一旁千元好奇地凑上前来，只见手机上写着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彦太郎篇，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小宫西篇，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苏方真治篇。千元好奇地翻阅里面具体的方法，这是配合3人各自能力和习惯的具体指导，连我都自叹不如啊。千元转向3人道：“真是收到了一份了不得的礼物呢，要做还是不做你们自己决定。”然而虽然很生气很不甘心，3人都决定按照上面的训练自己，洗完头等着吧。神指满满。飞机上我十分感谢师傅们的帮助，消息终于都发送完了。很快我们此行的任务目的地到一处被冰封的雪山上，此次预言任务等级1级，全球冻灾。此次灾害会让地面不断结冰，冰冻的范围将指数性扩散。如果放任不管，在不久的将来，蓝星将全部冻结。这种灾祸正在世界各地同时发生，甚至在一些国家的城市中引起了大骚动。苏方队副队长香追真鱼感叹道：“比报告中扩张的还快，看来我们得抓紧时间了。直升机能靠近的极限也就到这，我们从后舱跳下去，前往不要把祸害带到村子。请大家牢记苏方队3原则：1. 以速度为宗旨； 2. 攻势绝不松懈； 3. 劣势扭转乾坤。”我静静地站在后面，回想起板东那一战，最后还是依靠李一郎的力量才化险为夷。这次临时入队是向正式队员学习的绝佳机会，这一次一定要靠自己的力量完成任务。就这样跟着他们一同跳了下去。然而这次任务将成为我一生都难以忘怀的挫折。